好像觉得好像天气变差了，应该要赶快吃一吃，随便弄一弄，冰夹夹。是安格斯牛小排，两条，不妙哎，真的在喷雨了。我猜这牛吧，等级较水就讲，看这油花这么漂亮，准备要慢慢品尝讲。今年落雨，应该不会，10%的降雨几率而已，应该不会下很多吧。赶快把它串起来，这样就好了。阿伟真的在下大雨啊，赶快下吧。随便烤一下，这个牛排很快就熟了，差不多。哦，有点超微大，还好还好，这样子还好。我好了好了，哇。天气变好快啊，没什么草可以垫，用这个树叶垫不知道会不会中毒了，没用过。好了，快紧吃，快紧吃，要落雨啊！撒点胡椒盐，开吃，开吃，开吃！哎，钱嘛拢摕起来。正，开吃开吃开吃，人生就是吃吃吃，这个安格斯牛小排这一块等级很高，嗯。哎呦喂呦！哇，大温州，我都无客气啊。嗯，好吃的牛排就是不一样，它的油脂很丰富啊，而且肉是脆，脆脆的。还好乌云稍微过去了。不然的话，真的真的很肉啊！这个我以为要提早变天了。嗯，反正今天这样已经是10%而已啊，所以才想说应该不会那么早就变天。西边都是草，没什么好变的，用这个西边常常看到的那个树叶。拿来垫不知道会不会中毒，没有用过，如果中毒的话你应该看不到这个影片。一下觉得这边鱼是很多，但是变小了，那个点变碎糠啊，有没有，它鱼都变小了，嗯，这边比较小的人在抓石斑啊，所以呢石斑的那个数量都很固定，那族群变小的话，大部分都是大水改变的地形，然后大致的就不住这边了。台风啊，听说会直接进来台湾呢，所以应该是今年第一个冲到台湾的台风，而且要下7天的雨，所以这边记录完之后，下次来应该又不一样了。每次都不一样了，今年涨水涨的次数很多，我就还没有来得及来记录，台风又要来了。那个南势西啊，我在等水退，水都没有退，又一个台风，水又没有退，又一个台风，现在水还是没有退，台风又要来了，永远等不到那个水刚刚好的那种日子。南势西好久没去了。